天劫的存在，除了是修道之人视若为徒的关爱，属于逃无可逃的命理结束。此外，还有一层更深的道理：天劫落地可消功德，然却尘世因果，一招不慎就会被天劫五雷削了头顶三花，灭去好不容易凝聚而得的人身武器。若是学道不精，落个生死道消的田地，不过是物归还主罢了。可若是渡劫成功，便是大道必可以帮助脱劫的有道之士，道心澄澈，道体不染红尘。因此得道之士传授天机，都讲究一个须等功德圆满，才去正道应劫，才会有得道飞升的机会。